下都可以得到地藏菩萨的一个威德力那得以离苦得乐，往生净土。那我们心中也要有个意识想着说，今天我们以最纯净的心，最真诚的心，祈请地藏菩萨、诸佛菩萨的加持力那所有来参加者、报名者还有这些法界无形的众生、地狱众生那这里的水神、地莲、口那火神还有一些树神树地藏菩萨七星令旗请地藏菩萨七星令旗大花威德力花大花光明照遍整个我刚要丢哪里呀？火够，等一下。好家忙，没影了。我刚要丢哪里？我们宣讲的那个施食供养的一个妙食状况都经过我们的修法，我们在持诵地藏本愿经的时候，大家的一个愿力加持，还有诸佛菩萨的加持这些冤亲债主、地众生这些饮食妙味全部充足饱满无有缺乏。我们想说无有缺乏，大家都非常的欢喜那我们需要说大家的虚发菩提心让这些幽冥众生远离三苦往生净土今天的法师让今天来参加的众生以地藏菩萨的一个愿力那都可以脱离地狱之苦离苦得乐还有今天的地藏七星令旗的大威德力大花光明让这些众生全部上宝船